那今天很荣幸，我们请到了20年功力20年功力的曾老师。那曾光辉曾老师，其实他在过去媒体上，其实很多角度，其实他都可以说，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他投资了自己，他发掘了如何把自己充实。那今天呢，我们很荣幸，那请老师从不同的角度，那也不是从市场，也不是从所谓的个股方面去下手。那今天我们讲的是如何把自己变成一个理财达人。那老师，营长客气了哦。我想我在股票市场20年了，那应该还算是属于中年级生哦。是，其实有很多30-40年的，其实都有很多前辈哦。那只不过说我可能有时候比较幸运一点。是，那人的幸运就是说，第一个我们一直在从事这个行业哦，那这个投资本身行业，所以我花的时间是比较多一点。是，那过去我们的经验里面常常碰到一些投资朋友碰到的问题。那其实这个问题我以前都碰过，比如说像第一个所以说到底要怎么理财？它其实是蛮难的哦。是，所以有些理财它是属于比较科技化的东西。那才办法给大家一个建议哦。那但是因为我想也很难说一一来说出来哦。是。那但是我想我们基本上掌握一个原则，这是我过去的经验哦。第一个一般的理财是要从年轻就要开始。那你如果说你从年轻开始的话，你怎么做呢？因为一般我们现在出社会还蛮辛苦的，对不对？月薪都有2万多、3万多哦。你说我存个几十万来投资，好像是比较难哦。那其实这方面是不会哦。像我个人的经验这样子，比如说假设你3万块，那也许你住家里，也许不是住家里，不管。其实我觉得你应该试着每一个月先从存钱开始。OK。我觉得学会存钱代表你是爱钱。如果你只是喜欢花钱的人，今天你进到投资市场里面，你就不会有那种所谓的赚钱的理念。那种通常都不太一样的。变成是理财的心态。对，所以你一开始学会存钱，那第一个你可以有基本的累积。第二个代表你的心态是真的非常想要钱，而且是实际行动，不是光想而已。从心开始。对，实际行动开始哦。所以没关系，就2-3千块慢慢存，然后接下来到了一个阶段，也许薪水增加啦，或者一些其他的额外的收入，那甚至可能比如说可能中乐透也是额外的收入。我一般中的时候大概就不会，几率低的哦。好，那当你有这笔钱了之后呢，这时候呢才开始稍微设立一些比较所谓的比较风险比较低的一些投资。比如说像这个中华电信，台湾大哥大，这是在我们台湾市场里面算是非常稳健，股利报酬率比较高的。对，是先从这个角度先下去看。然后呢，当你资金累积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它整个一个规模慢慢扩大。我觉得这是第一个要点。那第二个要点就是说，我们今天出去，我今天参与投资，还有一个好处，会强迫你学习。所以学习就是说我到底理财知识够不够？如果说我连股票什么东西不知道，如果说我连债券什么东西不知道，这时候你可能就要考虑一下，你适不适合做这样的一个投资的动作。所以我想这个面的这是我想这是每个人当然状况不太一样，但是我觉得最基本的，第一个你要先懂得存钱，是资本累积；第二个你要试着开始学一些有关财经方面的一些知识。了解。所以重点只有2个，第一个要开始储蓄，要懂得累积资本，然后甚至说第二个，我们就要看得到你开始从做中学。对，没错。那从做的过程去了解你的商品，而不是书上读的。其实书上读的大家其实应该读很多但是实际去做，你自己的经验才会累积。我想这是老师其实上半段要跟我们说的。下半段我想跟老师请教您常常跟投资朋友提示说要投资自己。对。投资自己其实用刚刚我们的说法，其实有时候也很笼统。那对你自己这么多年的经验，那怎么样投资自己是你会希望说投资朋友跨出那一步之后，那可以去累积的？好，其实跨出那一步其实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因为讲的对像我个人的经验这样，第一个来讲，其实我只是很幸运。那所谓幸运就是说，我在我最危难的时候，因为我曾经这个在股票市场就是他们讲输得一塌糊涂是。那我很幸运，就是我碰到一个能够教我的人，我才能够真正领略到说，原来股票市场你需要一些专门的一些知识，一些技术在里面。那为什么说要投资自己呢？因为我觉得股票市场或者任何投资都一样像我自己曾经碰过一些可能投资一些海外期货的，那很多商品那其实都面临到很大的风险。
现，可能他自己不晓得说整个一个变化来的那么的大，市场的变化，对，市场变化其实来的很大。我举个例子哦，比如像最近不是乌克兰发生事情是。那乌克兰发生事情的话，其实一开始我们的大家的一般国际市场的表现是怎么样呢？其实就是好像媒体的一个传播力量很大。它非常负面的，消息量很大的，这时候我们心里面就会产生很大的疑虑，到底真的还是假的？到底它影响力多到不知道？打仗。对，可是呢，像后来呢，我自己去看一下美股的表现，我去看一下美股他们就是包括像奥巴马或者是这个普丁他们之间的谈话的一个内容详细情况，我发现资本市场的变化并没有我们讲中来的那么恐怖，所以消息会造成我们心理压力，但是从客观的角度讲。股价或者是任何指数它表现出来的东西却没有那么恐慌，那我跟他怕什么呢？我想这个就是一个基本的知识一个累积，所以我们在投资里面，我们说为什么要投资自己？其实很多方面就是这样子，就是当风吹草动的时候，你怕不怕？第二个，当这个大家都在看好的时候，为什么大家看好的时候就是要走的时候呢？其实很多的一个经济数据跟一些经验，其实这些东西是可以看得出来的。所以大部分人是会买股票。但是什么时候卖不知道，会买不会卖，所以这个就是这是技术上的问题了。那有些人可能就是我真的不敢买，哇，看到8700、8800，好像非买不可，结果你跳下去之后，哇，这2天可能都跌下来了，有没有？那这个也是一种另外一个问题。所以我想，我们今天投资自己的目的是要让我们第一个避开不必要的风险，然后呢，把我们的一个利润呢能够扩大到最大。简单讲就是有没有利润最大，但是风险相对来讲会比较小。那这个话你就能够赢下来。这是投资自己，我觉得是一个我觉得是没有第二条路，没有第二条路。必要的一个累积。对对对，这个没有第二条路说我是买股票完全靠运气不行。不能靠运气。对。你知道像我以前靠运气的吗？我以前是靠运气在玩股票。老师这样子因为其实今天这个内容我们希望就是要跟人家不一样。对。那有一个东西，我觉得讲您刚刚有个人一点听说了老师你是亏损过好几次的人。对。那是不是可以跟我们谈一谈，如何从负变成正？其实亏损好几次前面我都没有讲，其实我是前面赚了好几次。是。对，然后赚了之后呢，才开始赔。很多投资朋友这样的你出生之犊不畏虎啊。一般你刚才进市场一定都赚到钱。第一次。一定会让你尝到甜头。这时候我们的心就会变大。那我过去是这样的，以前因为我在银行工作，那在银行工作里面，我们的也是客户他会问，最近股票不错啊，所以一开始我是没有在玩股票，可是因为客户问多了，问多之后我想说，那我来玩玩看好了。那时候的报价大概20年前，那时候报价是从电视上的报价，不是说有专业电脑，但是银行没有专业电脑，我就看了电视，然后电视看到什么，哇，那个爆出来跑马灯跑出来说什么股票这个往上冲啊，爆量增加，哇，那时候我们都跟着这样涨。涨停板。你知道我那时候我的本金大概在50万左右。然后我1个月成交了没到800万，你看我冲了多厉害就好，你看我冲了多厉害，那个营业员超爱我的。好，那这种状况之下，你说，那我到底有赚还是赔？赚手续费。我跟你讲，我总total扣掉一些费用以外，我赚了2万块。你想想看，1个月成交额可以到达700-800万的人，我1个月赚2万块。我不晓得各位这样多还是少，但是就是因为我赚了那2万块，让我的心变更大。所以我后来呢，我就开始用融资。因为想说50万不够嘛，对不对？然后就用融资嘛。50万嘛，你看赚2万，那1个月报酬就4%。对嘛？4%如果我们简单换成年，乘12倍。没有，我那时候银行定存我就很高，那时候银行定存8%。那时候银行。所以说我被银行定存打败了，你知道吗？对，所以那时候。但是投资有收益啊，自己感觉有把握了。没有，那时候是因为觉得说，应该是这种方法赚，所以那时候我就开始融资，可是不得了了，当人的心变多还是做厉害啊。你那个对，因为当你的贪念大过于你的理性的时候，我们在选股票的时候，往往是喜欢找一些所谓的很会标的，所谓那种投机的才过瘾嘛，对不对？暴涨的机会。对，以前买的太保守了。什么买台积电啊，买中华电信啊，这太保守了。那时候就开始买那种比较投机的电子股，那一下去之后，其实3天都有赚钱。我3天的话，我就赚了大概靠10万块左右。那想说，你1天就赚好几个月。对啊，那真的不错，你知道吗？可是呢，接下来就日子就不一样了。开始在跌，跌过我成本的时候，我不想卖，因为我觉得说不可能。怎么会赔钱？再跌，我想说不可能。再跌，我想说只要反弹，让我就走。可是后来一路都没有反弹。
那一档股票我们不要讲了哈，那一档股票我买的是180，你知道现在登到多少？最低升来到1块钱。连个位够惨了吧？那够惨了吧？是，这是我个人的经验。那时候因为我完全对于理财知识完全不懂，我完全都是听媒体，自己完全不会判断。但是我必须说明哦，媒体基本上不是要刻意去骗人家，是我们自己怎么样判断力比较弱。媒体本来在报一样东西，它是有时间上的落差。哦，这不能说媒体是故意诱导我，倒不是。我后来回过头想想我自己说，哎呀，那是咱家己吼不争气。咱家己嘛吼，学一寡物件时阵吼，咱都袂因为时间的落差而造成那么大的遗憾。所以从此以后，我都开始投资我自己。我总经我也学，然后这个技术分析我也学，然后分析师考试我也考，反正我就把所有东西该具备我都具备了。所以就一头就栽进这个行业。那下去也是好几年。这个有时候哈，当大师就是不一样的哈。就像刚刚我们听到的，从过去。从一开始像一般投资人进去尝到甜头，然后栽入这个市场，然后到最后呢，因为这个市场的关系，所以自己被市场教训了，然后开始投资自己。那投资自己其实光这么多年了哈，那也要感谢老师，因为过去的一段时间，他有失败过，那也成功过，那把他的心法累积，然后甚至说后来老师也带出了一个太极功法。那这个东西，我想，有机会，然后再跟投资人再进一步的说明跟介绍。那今天还是先谢谢老师，那希望有机会再采访老师，谢谢。谢谢大家，谢谢主持人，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